兄弟们，这回又准备了一车从渔场买来的本地鱼苗。前段时间发现了一条小溪，环境那么好，却没有鱼影。作为放牛时长2年半的我，完全没忍住，就想着买些鱼苗改善一下这里的水生环境。说真的，经常去放牛的话，时间长的都快上瘾了。今天还是老样子，买了一车鱼苗过来，这回一共是1200多尾。咱们首先要做的就是过水，先找个合适的地方，比如这里就不错，地势平坦，不怕氧气带被水流冲走。这次借鉴了当地有关部门的放牛经验。所以这回还是以放牛鲤鱼为主。我也想放牛西石斑、马口啥的，可惜在我们当地买不到，这个就很难搞了。因为这次放牛的溪流都是小水域，为了提升成活率啊，必须得搭建小网箱过水几天。搭建小网箱过水目的也很简单，上次也说过，由于运输时间过长，鱼儿基本上没啥活力的，直接放牛就会被其他野生动物盯上，鱼苗的成活率大打折扣。如果是大水域的话，就不用考虑这么多了，鱼儿放下去直接就会躲到深水区去。接下来就是把这些鱼苗倒入网箱里面过水。总体而言，这一批鱼苗在我的监督下，老板筛选的还是挺好的，没有混进来其他的鱼种。最后我们还是要筛选一遍，把那些体弱的筛选出来，像这种就不行了。好了，就这个样子过水啊。我看了一下最近的天气预报，天气还是可以的。5天后再来看看过水后的鱼苗状态。我看了一下，部分鱼都开始顶水了，这是个好消息。我们再用水下镜头看看情况，鱼儿警觉性有了，这绝对可以提升它们在户外躲避天敌的能力。我朋友看我买鱼苗放牛，经常都是一车一车的，以为我挺有钱，找我给周转装修钱。现在大环境下都不宽裕啊，我让他试试抖音钱包里面的放心键，打开抖音，在我的界面下进入钱包，点放心键，点击激活额度后，跟着要求进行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，等工资到账还上就行。大家有需要也可以去试试。接下来把网箱上面的覆盖物去掉，然后装车去放牛。兄弟们，第一个放牛点就选这个位置啊！我刚刚看了一下，这个水确实蛮干净的，但是一条鱼影都没看到。这鱼就开始吐头了。还是挺治愈人心的，这个看起来啊。现在这水里不是有鱼的。好多鱼都开始浮头了，缺氧有点严重了。大家觉得我生活这环境怎么样？但是这么好的环境里面是没看到鱼的。接下来给水里注入灵魂，这不，电工期待的东西不就来了吗？这里上下游我都观察了一遍，发现仅存少量的螃蟹苦无支撑，我一度怀疑啊，放牛鱼苗在这里能不能起到作用啊？要多点。兄弟们，你们说，如果晚上电工来加班，看到这种画面，他会作何感想呢？兄弟们，看这个水潭啊，这么大一个水潭都没啥鱼，1000多尾鱼苗，一会儿只剩这么点了，咱们继续放完啊。目测了下，现在这处溪流上下游都有鱼了，相距于之前，现在这里有鱼的，起码热闹起来的，不至于那么孤单。至于夜晚的情况，我只希望他们看到鱼苗还小的情况下，手下留情。